嘿，伊森，你好啊！哈！你今天想不想和我们一起玩篮球游戏学颜色呢？哇哦！太好了，那我们开始吧。伊森，去秋千那里。公园里遍布着废纸篓和彩色纸揉成的纸球。找出纸球，并把它们扔进废纸篓里。哟呼！黄色，把黄色的球扔进纸篓里。太棒了！现在去找其他的纸球吧。绿色。现在把绿色的纸球扔进篮子里吧。太厉害了！我们再去找找看，还有没有其他纸球吧。蓝色，把蓝色的纸球也扔进去吧。我们再来一次。红色，把红色的纸球扔进篮子里。厉害！再找找别的。橙色，把橙色纸球也扔进篮子里吧。你太棒了！你今天学到了好多颜色呢。我们来总结一下好吗？妈妈，黄色、绿色、蓝色、红色、橙色。伙伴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哟呼！